又感动，然后又忍不住笑出来。谢谢。对，而且两个人唱得好好啊。谢谢。我很有感触，人生真的就是苦中作乐，乐中有苦。这个世界上有无数这样的人，勤勤恳恳的生活着，就特别特别感动。哎呀，我刚刚都快哭了。你把我们快说哭了。我要能按那个钮，我就去按。<笑>他们。 把那个米，然后那个墙，每一样东西，都当做这都一定是生活里来的。他们对音乐这么热爱，他们自己做了这种像 percussion 一样的乐器。那这些对乐器的理解，你们是怎么讨论出来的？平时我们就做饭的时候，比如说在煮面啊什么的，挺像的吧？因为它里边有的一些乐器，就接近这个感觉。嗯。 你们两个跑长途一般多长距离？这个要有长的有短的，最长的跑过就单程跑1500公里吧。1500公里？那时候从那个宁波跑到深圳，那有多久啊？每次要开4个小时，然后要休息20分钟来喝水，总共开16个小时。哦。 平常跑车的时候累了，就停在休息站，然后抱起吉他唱 Beyond 的歌放松。那你们可以现场唱一下《不再犹豫》吗？你刚刚提到这一首歌。可以啊，我们的偶像这首歌，来，他们很喜欢说来。<笑>
无聊忘记了犹豫，达到理想不太易，只是有信心斗志决意。好得意啊！谁令我许化流，令我心中的宇宙，只想抛两手向理想挥手。问句天几高，心中只比天更高，只想打不死的心态互斗楼。我用我心底故事亲手写上每一段。孟非老师给了孟非剑，哇，我要哭了，怎么办？梦想有一大成，找到新地，梦想的世界终可见。多谢。哇！喂，恭喜你们，孟非老师给你们安了帽，再见了。谢谢老师，谢谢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你们现在是会直达班决赛了。这个舞台上的表演，单凭靠唱歌很难进，对，太难了。唱粤语的你们是第一个，你们的歌声很有说服力，你们唱的两首歌和你们的表演、你们的谈话给我们感觉的一切，是两个那么热爱生活的年轻人，在那么平凡的生活当中带给了我们这么好的歌声，所以这个键我到现在我是最后一个用这个键的，没有了。谢谢谢谢老师，幸好子琪有 Q 到这个最后的一首歌曲，因为从看你们的这个短视频以及你们今天第一个卢冠廷老师的这首歌曲的整个呈现，我可能会被一些你们的笑点或者是就是搞怪搞笑的东西反而是带偏了，但是你们本身这个天生的嗓音的音色就是那么的好听，尤其是你们这个共鸣点一叠起来啊，是真的是我们经常说什么叫一加一大于二，他们一加一都等于十了，真的是，所以一定要相信你们，谢谢，对自己有信心。我还是被你们唱哭了，刚刚我真的泪流满面，感觉好像有一个那样的时代，真的是，就是对对对，你懂的，因为我们太懂他们唱那首歌曲跟王家驹的尾音，他抖音是多么的抖音，那个抖音抖的尾音真的很像。第二首歌很重要，第一首歌我没有想到我会，就是第二首歌听到后半段到副歌的时候，我真的有点受不了了，太感动了，一遇到任何事情好像听好这首歌什么事儿都能过。对对对，我觉得你们是我在这个舞台上面看到所有唱歌节目里面唱的最好的，恭喜你们，恭喜你们。音乐配卡友之声这两个他们的声音在唱歌类节目当中一直看到现在，对我来说他们的声音他们的表达是我觉得到达了最高水平。梦想就是能开开心心地唱着歌，然后让家里过上更好的生活。